炸了！惩罚者终于登场了，小红和伐树人再次相遇，夜魔侠重生的故事是越来越好看。上一期马律师替白虎赢下了官司，但是当晚白虎却被惩罚者的狂热粉丝当街枪杀。面对这个惨剧，第4集的故事该何去何从呢？开头马律师从法医那里拿到了尸检报告，行刑式的近距离枪决，高速破脚弹却没有弹壳。两人说话间，白虎的侄女安吉拉来了，愤怒的安吉拉质问马律师凶手是不是 NYPD， 马律师并没有给他明确的答复。伤心欲绝的安吉拉控诉着一切，而马律师只能无力地宽慰着他。也许等到之后，安吉拉就会继承白虎的称号。此时的街头呢，反派缪斯登场，他抱着一个人缓缓地走向了黑暗深处。地图切换，在某个醉生梦死的夜店里面 ，BB 正拖着 Kingpin 的助手小胖一起嗨。言语之间呢，小胖被 BB 套出了不少话，其中有一个信息就是高科技的节律废物清理公司。另一边的街头呢，一个流浪汉尼格亮因为行窃被2名 NYPD 逮捕了。此时的马律师满怀心事，在把玩着恶魔之桥，他接到了小黑的电话，有一个法院分派的免费服务，马律师不得不投身到了工作中。回到 Kingpin 夫妇 ，Heather 让他们俩直面夫妻问题。大家看凡妮莎此时的服装，这个颜色正是他们问题的所在。堂堂纽约地下皇帝，纽约现任局长居然绿了。Heather 问凡妮莎为什么选择那个亚当，凡妮莎的话总结下来就是新鲜感。其实在老的3部曲里面 ，Kingpin 和凡妮莎在感情上一直就是不对等的。Kingpin 是个舔狗，凡妮莎接受了 Kingpin， 有一部分原因呢，就是凡妮莎本人对着金钱权力有着十分大的渴望。那么在 Kingpin 退隐的期间啊，凡妮莎绿了他也很正常。Heather 又问 Kingpin， 你有没有去找过这个亚当？ Kingpin 避重就轻，只是说我去找他谈了谈。Heather 说，如果你们俩还希望这段感情继续走下去，那么你们彼此都需要原谅对方。接着又是一段 BB report， 这次视频说的是对 Kingpin 市场的不满以及对街头意见的期待。看守所里面，马律师来看他的辩护对象，正是那个因为被行窃带走的尼格亮。尼格亮坚称自己没有偷钱，而马律师说监控和证人的说辞都对你不利。尼格亮还是坚称自己付了钱，还说也许就是 Screw 人干的呢。马律师无视了这个彩蛋，说你有很多前科啊，对你这次的指控更加不利。尽管对这个尼格亮十分不满，但马律师还是恪守了自己的职业本分，去找 DA 商量。这个苏菲亚让人眼前一亮，两人一番眉来眼去以后，苏菲亚最终还是答应了马律师的讨价还价。出门的时候，马律师听到了一个熟悉的脚步声，正是那名白虎案中的 NYPD。马律师暗示对方是不是他干掉了白虎，对方当然不承认。故事回到 Kingpin 这边，他带着手下来到了码头，他要对这里进行全面的开发，但女助理知道了他的线，说纽约市议会并不是你的一言堂，而且这里的治安也不好，我们要循序渐进。Kingpin 居然没有发火，他反而说很好，那你说该怎么办？女助理说我们先做一个可行性报告的 PPT， 然后再给纽约市议会画饼。很好，就按你说的办。等2个助理走后， Kingpin 真正的助手巴克和他汇报，码头的治安确实不好，除非这里的帮派都死光了。听到这话， Kingpin 两眼放光。回到看守所，马律师告诉这个愚蠢的尼格亮没有缓刑，你还是要坐1礼拜的牢。尼格亮还在那里怨天尤人，说了自己的可怜可恨之处。马律师并没有反驳他。离开码头后， Kingpin 去了一个学校慰问。助理小胖发现了 BB 的报道，他知道自己搞砸了，立刻和女助理汇报。 Kingpin 得知事情泄露以后，回到办公室以后大发雷霆。小胖立刻主动承认，而女助理呢也没有甩锅，以小胖是自己下属的名义一起留下来承担 Kingpin 的怒火。小胖立刻开始求饶，他的核心呢就是围城罪该万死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。 Kingpin 一改以前暴君的那套作风，开始收买人心，并没有处置他们俩，但还是放了一句狠话，下不为例。回到街头的马律师呢，他来到了白虎被杀的现场，开始寻找弹壳。通过他的超级无感一路摸索，终于找到了那颗弹壳，但是呢他在弹壳上摸到了一个熟悉的图案。马律师压抑住情绪，来到一处民宅，镜头不断的跳切，就像马律师的愤怒一样在累积。他尽量克制了自己，找到了他另一个生死与共的战友惩罚者，但是罚叔一开始没有认出他，直接 A 了过来，差点一斧子砍死小红。马律师拿出那颗印有惩罚者图案的子弹，罚叔苦笑，他妈的，这是我的脑残粉干的，关我屁事。两人再次开始争论。其实罚叔和马律师每次见面都要争论，价值观不同的两人总是谁也不服谁，但他们俩却都能把对方视为最信任的人和托付生死的战友。但是现在夫给一死加上白虎之死，让马律师心灰意冷，他说了一会儿就懒得再争执了。法叔也许是想让马律师重新回归夜魔侠的身份，于是开始瞎人诛心。小红，你不是需要我的帮助，你只是想和我一样制裁那些罪犯，因为你的挚友死了。被戳穿的马律师情绪失控啊，打了法叔一拳，但法叔没有责备他，只是继续往他的伤口上撒盐，拔眼。他没有死，他还活得好好的，但是你的夫给回不来了。
而你要做的不是袖手旁观，而是替天行道。马律师还是不愿意法术这样随意掌握他人的生死，这是他的底线，也是他的坚守。就像福给恪守着法律的底线一样，马律师一直为福给作为内心的明灯。尽管福给不再来，但他心里的明灯依旧长明。对话结束，两个人也没有争出什么结果。马律师告别法术，故事回到了 Kingpin 夫妇那边，两人继续着心理医生会面之后的话题。凡妮莎用家暴这个必杀技想要拿捏 Kingpin， 他们俩的关系也随着时间的推移早已物是人非。Kingpin 两夫妻之间的暗战也是夜魔侠重生这一期的看点之一。而马律师和 Heather 那边呢，关系就甜蜜很多。Heather 安慰着心里烦闷的马律师，两人拥抱在了一起，但是身体上的愉悦并没有让马律师得到真正的放松。他走出了房间，来到了一个秘密的地方，那里放着很多很多的面具。他拿出了自己的武器，开始练武。而 Kingpin 则来到了一个神秘的地方，那里放着凡妮莎最喜欢的那幅画，还有那个把 Kingpin 绿着的男人亚当。亚当哀求着 Kingpin 放了我吧。Kingpin 并没有理睬他，一面享受着晚餐，一面和亚当说，我的心理医生告诉我，原谅绿是世界上最有爱的颜色，你同意吗？故事的最后，镜头回到了缪斯，他从一个黑人青年的身上开始抽血，开始了他的艺术创作。夜魔侠重生第4集的文戏还是挺不错的，情绪积累相当饱满。看来下一集我们的夜魔侠就要回归了。接下来夜魔侠重生的第1季还有5集，我们一起拭目以待。